大家好，今天是美西时间7月11日，欢迎收看第2期《望美读报》，我是 Cherry。面对军队高层将领提出的各种复杂挑战，中共领导人习近平可能更倾向于听取自己的长期助手妻子彭丽媛的意见。有分析指出，作为中共第一夫人，彭丽媛在最近的中共军队高层人事变动中发挥了作用，已经在中共政治局中显示出不可忽视的影响力。这是一个微妙而危险的局面。而三中全会前夕，在习近平持续对军队清洗之际，中共军报7月10日罕见发表文章，炮轰军队领导层，痛骂花里胡哨的形式主义在战场上赢不来胜利，并指出问题根源在于上行下效。日本经济新闻刊发前驻华分社社长中泽厚司的专栏文章，近期有2个事态发展表明了这一点。第一个是从中共开除2位前国防部长开始，到任命新的国防部长结束，魏凤和及其继任者李尚福的免职早已在预料之中，反映出习经过10年努力，在控制军队方面依然感到焦虑。最近第2个事态的发展直接与彭丽媛本人有关，她曾是军队中的明星歌手，被推到聚光灯下，并获得了更多的国有媒体报道。5月，习近平在彭丽媛的陪同下访问了法国、塞尔维亚和匈牙利。作为政治局委员的外交部长王毅罕见地称赞了第一夫人外交。在这次欧洲之行前，港媒的报道披露，彭丽媛已成为中央军委考试与评估委员会的成员。报道还附有一张在社交媒体上流传的照片，这引发了人们的猜测，即彭丽媛现在有能力影响军队的重要人事安排。最近的一些人事变动也印证了这一观点。以董军为例，他被任命接替因丑闻而下台的李尚福，特别是董军作为海军出身，引起了轩然大波。有分析指出，董军是彭丽媛的亲信之一。还有分析指出，习近平现在强行推动关键军事人事变动，是通过他的妻子来选择他完全信任的人选，这已经引起了中共党内对最高领导人妻子干预政治的担忧。文章写道，习近平则相信自己的妻子能够帮助他实现政治抱负，这是因为彭丽媛在习成为中共最高领导人过程中发挥了重要的幕后作用。当年习近平通过彭丽媛提供的机会，进一步与江泽民拉近了距离。此外，彭丽媛还为习近平的外交，特别是对日外交做出了幕后贡献。2009年11月，彭丽媛前往日本，参与解放军总政歌舞团的一系列表演，《木兰诗篇》歌剧在东京学习院大学举行了日本首演，来自日中的艺术家参与了制作，彭丽媛担任中国剧团的艺术总监。演出结束时，彭丽媛与日本女歌手合唱了《四季之歌》。彭丽媛演唱时手持一张便签，以免唱错歌词。这是彭丽媛最后一次海外演唱。由于当时还是皇太子的德仁天皇秘密出席了演出，因此这场演出将载入史册。当时，日本宫内厅内部强烈反对当时的皇太子以官方身份观看中共军乐团演出。据一位知情人士透露，当时的皇太子还与彭丽媛进行了交谈。大约1个月后，习近平访问日本，并因拜会当时的天皇名人而成为头条新闻。据悉，习近平与天皇的会面是在最后一刻才安排的。在中共国内，习近平这次对日本的访问，尤其是与天皇的特殊例外会面，被视为一次巨大的成功。习本人也感到非常高兴，但如果没有忠实助手的支持，他的日本之行可能不会如此顺利。回想起来，当时的皇太子德仁与彭的谈话，以及随后当时的明仁天皇与习近平的会面是紧密相连的。文章最后写道，如今人们的注意力又回到了这位从歌手到第一夫人的转变上，甚至可以说彭丽媛是习近平唯一真正信任的军官，这是一个微妙而危险的局面。7月10日，军报解放军报罕见发表文章，炮轰军队领导层，痛骂花里胡哨的形式主义在战场上赢不来胜利，并指问题根源在于上行下效，抨击部分共军高层政绩观错位，缺乏责任心。这篇文章写道，军人的主业是能打仗打胜仗，光忙那些不打粮食的工作，做一些花里胡哨的形式主义，在真刀真枪的战场上赢不来胜利。部队要坚决把工作重心回归到备战打仗。无独有偶，中共中央军委近日印发文件，宣布在全军推进政治整训，再强调军委主席负责制，整顿用人。分析指出，如果中共军队经过习近平这样的整顿，对习近平个人的忠诚度
如远高于专业道德的考量，就会变成是习近平的战争机器。海外时评人士中原分析指出，中共整人有时是杀一儆百，有时是宁可错杀1000，不可放过一个。此次整训很可能是后者。习近平已经深刻感受到了存亡之际，不得不出此下策。但无论怎么整军，习近平也无法获得军队将领的忠诚。为了让有网的算法可以更好的推荐我们的节目，让我们的声音传播得更远，希望大家能够多多为我们的视频点赞，感谢大家的支持。好了，让我们来接着看下一条新闻。中共当局或许能在事关重大的三中全会结束愈演愈烈的房地产危机，采取包括像美联储那样投入大量资金的大爆炸式解决方案，但眼下中共领导人习近平不太可能扣动扳机。彭博社7月11日撰文，根据彭博经济研究，如果中共央行以全球金融危机期间美联储那样的规模印钞，或许可以购买约70%的中国未售房地产提供资金。两位经济学家分析，这是一个大爆炸式的解决方案，并也将导致严重的附带损害。北京不会走那么远。三中全会就在眼前，房地产政策是重点关注的领域，因为房地产危机仍是中国经济面临的最大威胁。近期，中南海政策制定者正努力遏制一场不断加深、正在波及整个经济体系的房地产危机。中共央行此前宣布了一项410亿美元的计划，希望帮助国有企业购买未售出的房屋库存，但这笔资金只能购买不到1%的未售出房屋库存，根本不足以解决问题。彭博经济研究了3种情景，预测中共央行可以印多少钱来帮助地方政府购买未售出的房屋。第一种，如果中共央行将其资产负债表扩大约24万亿元人民币，类似于美联储从2008年到2014年的做法，将为中国约70%的未售出房屋提供资金。第二种，13万亿元人民币的扩张规模，相当于欧洲央行在欧债危机后从2009年到2012年的扩张规模，将为购买约40%的库存提供资金。研究表明，上述2种规模的量化宽松将以债务迅速上升、人民币贬值压力加大、通胀加速以及国有企业和地方政府债务负担加重为代价。眼下最有可能选择是类似于中国2015年至2018年的棚户区改造计划。如果再次实施这一计划，中共央行将向银行提供3.6万亿元人民币的资金，用于购买10%的未售房屋库存。这个计划还可以为中国1.6%的人口提供低成本住房。经济学家们估计，这将使今年的经济增长率提高0.2个百分点，因为银行会发放更多贷款。当然，量化宽松不是免费的午餐。中共最高层一旦扣动扳机，人民币贬值压力加大，道德风险重燃，未来政策空间归零，这些都是巨大的代价。中共各地政府为了舒缓财政的紧张情况，近期纷纷展开针对企业的查税工作，有些地方甚至传出倒查30年的消息，让民营企业人心惶惶。此外，今年不少中国工厂都传出了重大亏损，但当局却不允许企业宣布破产倒闭，让资方哀鸿遍野。最近，中国多地发生了多起工厂火灾、爆炸的消息，不少网友推测这些企业是不是别有目的，自行引发火灾。推主欧在推特分享的一部影片指出，7月9日下午5点左右，位于福建福清市的奋安铝业股份有限公司旗下的一间车体熔铸工厂，在厂内机械设备运行过程中发生意外，整个工厂发生大爆炸，造成2死多伤。当地政府事后发布公告指出，事故发生后第一时间赶到现场进行抢救，目前事故发生的详细原因仍有待相关单位进行调查，相关部门也已展开事故的善后工作。知名推主李老师不是你老师也在推特分享了2段影片。广东中山市五金城7月9日晚间发生严重火灾，熊熊的火光直冲天际，事故现场周围有大量的民众围观，相关视频也在网络上热传的同时，引发了大量网民的讨论。有许多网友感叹，近期接连发生太多火灾事故，好像各个企业都约好了一样。有网友质疑，可能是这些企业已经面临无法生存的窘境，只能通过自行放火来骗取保险金，或是正当理由直接关门结业。也有网友认为，国内火灾频繁发生的真正原因或许与中共有关。每次火灾都是对当局治理能力的严重质疑。国内许多地区都缺乏公共安全的基础设施，消防单位的监管也十分薄弱，最终这些社会成本只能让百姓来承担。此外，中储粮等央企用
煤油罐车卸碗直接装用食用油事件引爆食安危机，此事逐渐发酵，多家中国媒体也陆续追踪报道。但有分析指出，此次央企巨头被拿出来是重鞭尸，绝不是媒体良心发现在发挥舆论监督作用，而是别有一番滋味。海外食品人士蔡胜坤在推特分析，从官媒炒作的内容来看，中国食品安全已经到了非常恐怖的境地。有一种可能，曝光热炒钟楚良恶意投毒，把疫苗之后许多中国人癌症集中爆发归因于食用油污染所致，使得习亲自指挥、亲自部署的疫苗战略躲过拷问。蔡胜坤认为，抛出钟楚良丑闻是中共中宣部配送式新闻的一次重大尝试。想想自媒体何宝明聚焦湖南平江的水灾，华容团州院决堤，让党魁治水理论完全沦为笑话。此时抛出钟楚良丑闻，是为了救场，转移网民关注焦点。海外时评人士李林一也认为，中共国务院宣布启动调查只是马后炮，最终可能会抛出一些央企人员和具体的单位做替罪羊。党媒曝光油罐车混装食用油事件的发酵，运输车辆轨迹的消失又成为一关注点。据路媒第一财经报道，7月10日，第三方数据平台已无法查询此前媒体和自媒体博主曝光的油罐车轨迹。一家货车数据服务平台的人士也证实，该车轨迹9日尚能在外部数据库查到，10日却突然消失。有网友感叹，罐车混装食用油事件，有人已经迫不及待开始毁尸灭迹了。网传最新消息，新京报首席记者韩福涛就是近日曝光中共国污染食用油的记者，目前微博被消耗，人已失联。经济疲软不振，中共当局持续收紧政治控制，想方设法收割国人财富。为了脱离苦海，国人正通过各种途径润出中共国。近日，一中国旅行社在社交平台哭诉，现在出国团游真的太难了，好不容易成团，结果20多人全都跑掉，仅剩领队。一篇热传的网易报道截图写道，一家中国旅行社7月5日收到通知，华人跟团来澳洲旅游，偷偷脱团，20多人全跑掉，剩领队在风中冷乱，真的是无语。为啥跑出去就不想回来呢？背井离乡是图什么？倒霉的还是旅行社，收的钱赚不了几个，还要被罚，真的是赚着卖白菜的钱，操着卖白粉的心。海外时评人士邓玉文近日撰文写道，中国目前走到了一个历史的岔路口，当局必须再次借重改革名号挽救民心，提振士气，走出困境。但现在的情形是，有钱人忙着移民转移资金，底层民众和中产阶级也想方设法，哪怕用走线的方式也要润出这个国家。市场和社会的信心，即便在国门重开、生活重回常态后，依然没有好转。原因在于整个国家的结构体系经过当局10年的强力改造，不论经济、社会、政治、文化、官场、舆论生态和10年前相比，大相径庭。在这种大趋势面前，人们直观地体会到，在可见的未来不会有改善。纵观2023年，超过3万7千名中国公民非法穿越美国南部边境遭到逮捕。半岛电台分析，中国人不惜冒险涌入美国最根本的原因是向往自由。中国商人李小山与10多岁的儿子就是踏上危险之旅的芸芸众生之一。在哥伦比亚，他们遭到抢匪持枪打劫，家当几乎全部损失；在巴拿马，两人徒步穿越险恶的丛林与沼泽；在墨西哥，则是经历了12小时的危险海上行程。在经过长达5000公里的旅行后，终于抵达美国。44岁的李小山出生在河南贫困农村，大学毕业后开设了一家皮革制品的贸易公司，经商有成，并拥有多套公寓。2个儿子也送到泰国的国际学校求学。像这样的经历，明显是中国梦成真的证明，但他却悲观地表示对中国的政治与经济失望。李小山坦言，待在中国的生活或许比美国好，但他向往言论自由，想畅所欲言，不用担心警察敲自己的家门。据报道，尽管厄瓜多尔已经暂停了对华免签，但从社交媒体的讨论来看，似乎无法阻止国人通过中美洲进入美国。另一方面，据统计，2024年中国公民申请美国旅游与商务签证遭拒绝的比率约27%，比新冠疫情前还要高。李小山就表示，取得美国旅游签证的困难是他选择非法移民的原因之一。经过数年的争论，德国政府代表与电信运营商终于达成初步协议，分2步将中国部件从德国移动网络中移除。
7月11日，德国联邦内政部长费泽证实，政府代表与移动通讯公司在华为和中兴通讯的5G 网组件问题上终于达成了一项妥协。根据出于安全考虑的初步协议，作为第一步，德国电信运营商将在2026年底前从其核心网络及涉及用户数据的计算中心里移出华为和中兴等中国供应商的部件。第二步，中国组件也将从所谓的接入和传输网络管理系统中被排除，例如基站。如果电信运营商违反时间表中的规定，将面临相应的处罚。最终的书面协议将在不久后签署。有关德国移动网络中禁用中国技术的争议已持续数年之久，已有多国将华为组件从其网络中移除或设定了相应期限。德国政界人士曾要求完全禁止使用中国供应商的技术，包括移除5G 天线。然而，最新讨论中并不涉及天线部分。对于德国方面最新达成的协议，中国外交部发言人回应，将经贸科技问题政治化只会破坏正常的技术交流合作，不符合任何一方的利益。今年3月，德国空军高层会议遭俄罗斯窃听的事件遭曝光后，关于加强网络安全的呼声也越来越高。一些政治家要求政府尽快从德国无线通讯网络中拆除华为设备。今年5月，德国政府内部就此进行了一次高级别会谈，决定在经过多年的讨论后尽快解决这一问题。隶属于北京大学的中国国情研究中心 RCCC 成立于1988年。这家机构近20年来与美国哈佛大学社会学教授马丁·怀特的研究团队合作，持续开展中国社会如何评价不平等现象的实证研究。最新一轮2023年的调查结果与以往对比，揭示了中国社会悄然发生的一些变化，耐人寻味，也值得引起重视。署名唐诗300首的一篇墙内被404的文章写道，在此前3轮的调查中，中国受访者在回答人们为什么会贫穷时，缺乏能力和缺乏努力均位于前3位，明显是倾向于内归因。但最新一轮的调查结果发生了明显的变化，认为贫穷是因为机会不平等的上升至第1位，认为贫穷是因为不公平的经济体制上升到第3位。这组数据的细微变化也能解释为什么现在越来越多的国人会选择躺平。与人们为什么贫穷相关的另一个问题是，人们为什么富有？调查的数据结果纵向比较同样耐人寻味。2004、2009、2014前3轮调查，人们都倾向于认为能力和天赋是致富的最主导因素。2009、2014年的2轮调查，辛勤工作也被看作是致富的次主导因素。最近一轮的调查中，人脉关系上升为第1位，富裕家庭中成长上升到第2位。这反映了人们普遍认为致富不是靠自己，而是靠人脉和家境。权贵朋友或者家境富裕才是致富的主导影响因素。文章认为，疫情之后再次启动的调查显示出中国人的人心在发生悄悄的变化，相信事在人为的比例越来越少，人们反而更相信能力和努力以外的因素在影响乃至决定着贫穷还是富有。机会的不平等、社会经济体制的不公平成为具有感知显著性的贫穷主导因素。社会心理学的研究证明，面对贫穷，不同的归因会影响人们采取不同的行动。当人们更多的倾向于抱怨而不是努力，那么经济就难以向好，个人摆脱贫穷也就越渺茫，社会经济就可能陷入循环漩涡之中。一旦人们感知到的不公平是真实存在的，那么更多人不仅会躺平，而且还可能陷入无助。也就是说，当社会出现转机，个人努力能够奏效的时候，习惯性无助的人们依然会继续躺平。好了，以上是本期望为读报的全部内容，感谢大家的收看，我是 Cherry， 希望大家能够多多为我们的视频留言点赞，那让我们下期节目再会。